今天的北京到底有多冷？看看大街上的真实现状。现在是中午12点左右，北京的气温是零下7度，而且还有7、8级的大风，体感温度非常的低。现在呢是在北京的什刹海，这就是前海和后海的分界线银锭桥。以前这里总是人头攒动，但是今天我们好像看不到太多的游客。通过这个水面，我们也可以看出今天的风还真是不小。这是前海的北岸，也是最热闹的地方，离地铁口也近，餐厅也多。但是可能今天的气温太低了，所以说这儿的游客呢也并不是特别多。这上面有个咖啡厅，可以眺望什刹海。以前这上面都是有很多的人，现在我上来以后呢，看到咖啡厅里并没有太多的人。从这儿可以眺望什刹海的前海，非常的漂亮。这咖啡厅的顶层呢，以前都是座无虚席的，今天没有一个人，太冷了，肯定没有人在这儿喝咖啡了。感觉这大红灯笼快被吹掉了。在平台上呢，还能看到远处的钟鼓楼，下边这个就是烟袋斜街，也没有多少人。其实这个平台打卡还是非常漂亮，非常出片的。如果您以后有时间，一定要来这上面看一下。这就是烟袋斜街，也是北京一条古老的商业街。今天来的游客比较少，感觉有点萧条。在这儿呢，我还买到了一个故宫的冰箱贴，这个冰箱贴非常的不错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它有2扇宫门都可以打开，打开以后呢是故宫的一个平面图。我觉得这个创意还是不错的，如果大家有兴趣可以来试一下。这个呢是去年刚刚开放的广福观，可以进去看一下。出了烟袋斜街呢，就是中轴线最北端的钟鼓楼了。这个呢就是鼓楼，也是北京最近2年比较火的一个打卡地。虽然说今天天气非常的冷，但是我们看到还是有很多的游客在这儿拍照。这就是107路电车，但是为什么我拍到的显示屏总是闪呢？有谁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鼓楼往东几百米就是南锣鼓巷了，这是它的北口。南锣鼓巷我们都比较了解了，是一条著名的商业街，每天其实来的人都不少，但是今天可能是太冷了，我们也没有看到太多的游客。南锣鼓巷里其实还是有几家店不错的，这个文宇奶酪应该算是其中一个。你还记得原来在菊儿胡同的西口有个推着3轮车卖爆肚的吗？现在是不是改成这种店铺了呢？不知道味道变没变。而且南锣鼓巷里多了很多这样的商铺，可能都是临时搭建起来，就跟春节的庙会一样。总之今天的北京应该是全年最冷的一天了，你会出来吗？